要去到垃圾拿哈，然后就上车，远景。轿车防盗器才刚解锁，大批刑警立刻一涌而上，两名毒虫根本来不及反应。三个、四个、五个、六个，六个远景冲上去。停车场抓人有如瓮中捉鳖，两人当场被上铐压制。周三晚间，新北市芦洲警方躲藏在五股一处地下停车场，锁定许姓要头出门空档，人赃俱获。是里面的大楼做一个藏匿的一个处所，它是以每天更换租赁的车辆作为一个交通工具。这名许姓毒贩今年六月才遭到刑大查获，当时他开车四处贩毒，宛如毒品快餐车，还没判决竟然又再犯。住处跟身上查获将近1公斤的毒品，但他的说辞令人喷饭。他说上次为警方查我，没有被查出来的，他另外藏放的。为了贩毒东躲西藏，大费周章，结果到头来还是遭逮。现在罪加一等，来日恐怕蹲更久。记者关照陈志根新北市报道。